一说起转子发动机，你马上就会想到马自达。很多人说马自达造车赚钱就是为了转子发动机，没有转子发动机就没有马自达。换句话说，它就是马自达的命。虽然如今转子发动机因为高油耗、低寿命等原因被迫停产，可是马自达从来没有放弃过。日前，这个著名的发动机又复活了，不过它是以增程器的方式复活。马自达官方在此前也已经确认了这个消息。从专利图来看，这套新的系统采用了后驱，它将会率先搭载在马自达全新的 MX-30 上。增程版的 MX-30 搭载的是单转子的发动机，排量是 0.33 升，配的是20千瓦时的电池，油箱的容积只有 8.7 升，在满油的状态下能够续航200公里，100公里油耗约为 4.3 升。作为增程器，它的最大优点就是体积小、重量轻、震动也小，而且动力还强。不过其缺点能否得到彻底的改善，现在还是没有办法下定论，只能够等到实车上路以后才能够确定效果。不过该说不说，搭载转子发动机的 MX-30 的看点还是非常足的。如果你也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和我们一起关注一下 MX-30 增程版的表现。